好，一文消息来看到了，位在花莲铁道文化园区二馆，将旧公务段厅舍重新打造的花生客厅，九月在资深音乐人以及团队、花莲文化局等单位合作之下呢，是共同催生了铁道音乐聚落实验计划，为活化园区来揭开序幕。未来将不定期的推广声音教育以及活动，期盼让民众来认识不同的声音，创造自己的音乐。今年五月初才开幕两周，就遇上疫情而休园的铁道二馆花生客厅，历经疫情趋缓后，九月以铁道音乐聚落实验计划花莲音乐聚乐揭开序幕，特别打造没有隔音墙的开放录音室，以声音为特色活化并重启园区，并陆续举办声音工作坊和讲座，希望让民众近距离一窥音乐制作的局部过程。这次举办这个小音箱工作坊，我们邀请到的是Lisa老师，就是她是比较着重在于声音教育，以及就是跟麦克风扩大机用很多电阻跟一些电工的元件，那我们来用这样子的方式来做成一个比较小朋友也可以参与的扩大的一个音箱的一个工作坊这样。那从十月、十一月也都有，除了工作坊以外，还有一些声音的讲座，以及我们还有一些音乐的表演。那主要我们在华声客厅这边主要要做的事情，其实就是想要推广一些跟声音有关的教育活动，然后希望是从在地的文化出发，所以我们不会有太多的宣传，或者也不太会有其他的外地的观光客来。我们来参与我们的课程的，通常都是我们花莲比较在地的小学生，或者是国中生，或者高中生这样子，就是跟我们在地的居民都比较贴近。好，那我们也会希望在未来的半年，或者是一年，或者是在更长远的这个计划里面呢，能够一直持续在做这个声音工作跟声音教育工作等等。花莲县文化局长吴敬义表示，未来将以声音体验为主体，结合声音人才培育、地方艺文扶植及音乐展演三大目标，除了提供展演舞台，也规划音乐工作坊、讲座等活动，期盼让民众认识更多声音、声音有关课题，以及创造自己的音乐。更多活动详情可搜寻脸书粉丝页花声客厅。记者蒋方彦华联社报道。